胜走，他胜走。攻还蛮痛。扣150分。啊，对面攻还在那个、哦、直升机。就在炸是不是？对对。然后那个高度有一点高啊。有点难度。啊，夜中啊，付钱啊，目击咯。那是可以射到他的，只是因为他们楼下也会一直有人来乱。好，那你射。哎、欸，我一直没射到。我因为我也在楼上。他的盾可以挡那个火。他掉下来了。他没举，他没举。哎、欸，对对对。你说光他们光摔到哪？对，在那个对面直升机。哦，还是很高、啊。哦，你快射死他了。这里。我们射下面的人。好。烫烫烫烫烫。上去，回血回血，这里有一条路，对，我买手榴弹，没钱买手榴弹，我买我买，哦，没见识了没见识了，送你，送你，我放保险箱，敢上来了哈，还上来，有人哦有人哦，哎。哎、欸，光掉去，光掉去死了，碎碎碎碎啦！对面左边，对面左边，在他们家，在他们家，在他们家左边。我再丢，看看会不会炸到。哇，不行，被他拿走了。哇，可惜。哎，送你。哇，那个装备好强哦，没见识。那强力五射他好几下都没事，不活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哦，报警了！好，哎呦喂呀、啊！哇，负债，我也不能做事了，音乐交给你了，直升机。直升机那个喷气在弄，喷气在弄。哦好，那我下去打架好了。哦，我穿进去。有没有一个？哎，吃吃吃，走走走。我看到手榴弹是不是？哇，尖刺哎、欸！这边有人衣服尖刺，尖刺哦！小心哦，有人在扔高的哦。没钱，邓玲玲、芊芊、嗯 okay ，可以放一些在那个香香。香香，到、哦，我们是光，这是光，光又快不行了。嗯、不要挡住光，打他，打他，打他！对对对，手榴弹，手榴弹，我无敌，我无敌。啊那个还是光，他退了，他退走了。哦，六岁，六六六，感谢他的手榴弹。嗯，我们感谢他。哎、你怎么那么穷啊，酱油？哎呀，我现在我觉得我已经快要抓住精髓了。抓住精髓，可是你那么有钱啊？那个大赚特赚。我已经知道了，了我不知道怎么做的时候。哎，我死了，要帮你报仇了，又一个，又一个。我、哦、爱猫猫，他狂扔，他狂扔，装备没了，装备没了。哦哦哦，他无敌，他无敌。哎，这里有一个人来了，还不是还无敌还没结束，结束了吧？哎，哇，是狂人猛人、欸。有没有点食物？这个有没有食物？有没有食物？那个保险柜装很多，有放很多，有放很多。好，弓箭龙，小心哦。哦，没有盾牌了，你被偷钱了、啊。我这边还有两张，还有两张。绿绿的，喂，绿了啦！你带绿帽是不是？谁让你偷吃？被绿回来了。对对对对，盾牌盾牌盾牌，翻翻，怎么上去啊？这边最好投射物保护，看你要不要。快射他，快射他！啊，弄射我飞出去了！哎呀，太远太远了，他们又在炸那个直升机哦。嗯，在是光在弄吗？我们直升机现在很尴尬，我们直升机剩一片，对，一片，一片，真的是一片，从上面去的，只要多多保护好上面，来啊来啊！哎、欸，我居然射到了，哎，浪费你的箭矢，哦，看到了，是他射他，他在瞄我，他瞄我射那个坏人，他瞄我射他，对的，是他是他，他瞄我。我再慢慢靠近他，好，慢慢靠近他，应该差不多了啦。啊喂，好痛啊！
哎、欸，中一个，还想跑？哎呦，另外一个被跑掉了，射边。小心给你。哎、欸，天天中你。我盾牌快撑不住了，我要撤了。中你，撤。哎、欸，灰飞烟灭、欸。这么多下都还不会死，好扯哦。他们有一个那个防弹很高。发光，又在那个爆炸了，轰炸了，又开始轰炸了。哦，我们的帐篷。哎，没事没事。远这边还有一张。只是。还有一张。OK OK。我们的直升机可以看要不要下去用挖的。用挖的吗？好，我去。插三个，可以下降在红石那里就，点一下就可以了。红石的话是不是不能挖、啊？可以不炸的，不能。小一跑，小一跑。哎，至少上面那两个铁。哎、欸，底下国，光那是哪？在最左下角。最左下角。左下角。这是对面的左边，然后躲在下面一点点。好。你说我们家下面那里吗？对面，左边的。对面，阿福这不知道是谁。他躲在角落啊。最左边那一个哦，知道。哎、欸，我交换位置，换位。杰克，我在这。好，挖一个洞。在这里，等一下看你怎么轰炸。他丢手榴弹，他自杀。是啊。碎、哦。他相信了队友。没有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他可能是想要十秒有没有回来，然后把我炸死。嗯，然后他丢自己的脚下，然后换位置，然后炸我。好，想的太准了，太美了。好了，没有施展出美技就变成自杀了。直接小心哦，强力三喽。嗯，好。哎呀，丢了哦。然后用美技，不如像我这个实战挖一个洞，给队友出力。相信着伙伴的力量，相信着队友出力。哦，箱子好多钱哦，还有大蛋。左边那个啊，杰克加油！有点难，补一下。完了，燕子归零，让他们至少装备没办法再有。这是我想要的，好不好？你们还扣钱，让他们更穷。啊。这里哇，可以，哦呦呀，持续防守，我很多剑士，可是，那你可以也可以放香，走，干嘛不要射我这个位置射不到啦，我拿个牛排。啊、这牛排真的要吃好多、哦，真的狂吃哦！第一次吃这么多的牛排，好爽、啊！猛吃！谁看到他们又想要炸哦？那我们再炸他们。水元素。想要把那一个的弓炸掉。他太最左边那个是不是，他衣服又很强。他那个应该都是防弹的，你可以看可靠近。他刚中一个炸弹也没事，两个，好扯哦！炸弹射个三四发也都不会死，好扯。真的、啊？他那个防弹真的超强，我这个强力五射他三四下也是。各包红包，感谢会员。你们啊，大富大贵，赶快赌起来，赶快去炸、啊，拿我们的钱做事啊！哇哇，一人给你们50块，我都负债了。哦，死了，死一个。哎呦，对，光还在身上哎。爆掉！我痛！光小心哦。没事。哦，这里好可怕。啊，是还好这边还有壕沟可以用。爆掉！对，嗯，很多壕沟。而且这壕沟其实感觉是他们挖的，他们从下面突入上来。等一下，哎，射右边那个，射左边那个，有吗？有吗？有看到，哇，他挡住了，挡住了，那怎么行啊？那怎么行啊？我是炮弹手啊！啊，痛啊！
直接把他灰飞烟灭，没问题啊，炸死他们！谁家垃圾车啊？酱油？谁垃圾车？我家的，我家。想说以前没听到啊。哎呦！哎中！我互中！妈的好痛！国王好像没出来了、欸，应该是不会那么早出来的。哎、欸，要跑啊！哇、哦，这空手嘞！好吧，这里吧，走喽！哎，有了有了，成功成功！哎，六六六，成功了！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！救命！然后最左边，最左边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那里那里！啊！你有什么装吗？没有，我就只有一些金苹果在身上。没见识了，给你给你给你！哎哎哎！感谢感谢。这样我都在干嘛？好奇问而已。你说我刚刚吗？平时在干嘛吗？出团的时候。我只是在哪？哦，刚刚在干嘛？我想说，玩 GTA 没事做是在吃东西之类的。因为我想说他很穷，吃海苔之类的。然后前线也没看到他。家里是有人哦，看到看到看到，然后他在家里被对方打，我另一种吸引炮灰吗？哎，所以酱油到底在干嘛？我不会玩，我买炸弹炸就对了。不是，那你炸了哪里？你炸到哪里去了？我刚一想说这样讲，就想说你应该在挖矿，可是看你又很穷。嗯，然后我挖完矿，我就去换钱，就把它扔出去。然后保险箱，保险箱蛮多钱的啦，提供资金。哎，保险箱原来这都是你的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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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、哦，那个炸好猛哦！光在前面，光在前面喽，最前面的左边第二个。那个是怎样啊？炸超远那个。对对对对，他在往下挖了。哎，我们的直升机还要处理最后一片喽。哦，是这样。我们直升机上面，我们直升机上面，他在挖了。哦，有有有。看到，有一些装备。太羞了。嗯，他装备真的很好。妈呀！等一下，来捡个东西而已啊。躲在壕沟里。哦，头宝四的鞋子，哎，他们的装备都好强啊。风四，哇，神装神装。花掉花掉花掉。把挖掉，挖掉，挖掉！有一个挖到我们家咯。嗯，飞机还在挖哦。嗯，飞机炸弹，我们也在挖它，我们也在挖他们的飞机。杀掉了，飞机杀掉了。哇，这么辛苦，还是被我坑到了。我们有没有发光？没有，我都打雷。对耶，我还没学技能哎，这个还没学技能，至少没学啊。学一下，学一下，学一下。哎，思明，等我，等我，我要走了，我要走了，我要走，又炸一台，炸一台。思明的话，我就直接乱炸了，炸一台，炸一台，又一台直升机了，我要走回去，我要回去，我要回家，让我回家。炸那里的人，嗯，家入口在哪里？看不到路。我还在负债，我负好久。豪华婚宴，哈哈哈！啊，没钱啦！没钱啦！那两个都负债啦！让我回家，我会不会拆掉直升机了？好了好了好了，我回家还有那个手榴弹跟着是怎样？吓死人！对，好，那个还没赌的，赶快赌一赌哦！我一个收到了，炸一炸哦，赌一赌哦！好，哎，家里怎么爆炸？有人有家里有人哦？有人有人。扎丹克谁？扎丹克谁？是我。谁？是你。是你。直升机杀掉了。九零。应该差不多。那这样你会赌博吗？嗯，不会。这边有那个死灵法师，60块可以跟他买。哦。厄运水晶球。箱子很多钱，箱子超多钱的。我不接吧。月宝，来来来来来，
啊，紧紧紧紧紧，我会蹦哦，我会蹦哦，我会蹦啊！哦，你会蹦啊！你怎么先把南面墙给拆了？二零南面墙不能先拆。赌三次啊，这样你才赌一次，尽量赌。可以赌三次，可以赌三次，一天可以赌三次，把钱都花光。我扣五十，扣五十，六六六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失效，哈哈哈。所以，哦，谁掉下？谁掉下了？哦，笨鸡，笨鸡。你又想要定高过来？二零二零走开，二零走开，我跳下去了。哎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走了。呦，你是谁？哇，收到了，你过来了，走开。呜，疯狂乱炸。我护我护直升机好了。你是台湾国语吗？都是炸爆他们。我护没有发光。以后光这里有个小哇，二零好猛哦！小偷溜进来，我还想自杀，对，没有，他叫完嘞，他自己把自己给炸了，你怎么了？陷阱，这里有一个陷阱，天坑是不是？有一个洞，对不对？天坑，你左边有人啊？我掉两次，我跟着他过来，想说笑他的尸体，然后就摔了。哎呦，回来了！点名点名点名，吓死了！就还好，他不是那种超高的，是有点可怕而已。还好我血很多。七块钱了，还没手榴弹，我要买手榴弹，今天买啊，要没啦，赶快炸哦！让我再炸一下，没消息了，没买到，炸起来，炸起来！小心小心，他们过来炸了，他们过来炸了！看到了，哎哎哎哎，过来炸了，小心小心，伤人，小心伤人，小心伤人，哇塞，伤人的位置超恐怖。我刚刚是有看错吗？巧克力，你刚刚是按了右键，吃牛排啊！哦好，危险啊，危险，家里很危险。家里很危险，家里很危险，对，哎，真的炸不死哎。二零零，你看没有？我是测试，你看零距离炸你，你没有死。什么？对啊，我这样炸你啊，你没有死啊。哎，直接扔在你屁股下面呢、欸！我看、啊、我亲眼看到、欸。科学吗？二零零，我有抗性，你抗性那么强哦，炸不死你、欸，二零零怎么这样？哎，怎么炸到我？哎、欸，我也炸不死哎、欸，中三颗哎、欸。二零零，你太强了吧？哎，测试嘛。所以你那个结婚抗性这么猛哦、啊？啊，我没结婚哎、欸。那总都炸不死你。二零五难过哎、欸。二零我现在还跟他。哦。是我戴绿帽而已啊。可是我哦，可是我没结婚哎、欸。哎呀。啊。哎呀啦啦。哎呦。真是哦，怎么进口？不要射我啊！然后我要。